我不信你要过生日了吗？我准备给你个小惊喜，整朵花。这他偷我花，把我家树都压弯好几棵。老公。媳妇儿，你在这儿干啥呢？那啥，媳妇儿，我不信你要过生日了吗？我准备给你个小惊喜，整朵花。这他偷我花，把我家树都压弯好几棵，追了好几里地呀！你瞅我这头发。那不好意思啊，美女，那你看这事儿你怎么处理一下？没事儿，看他这么疼媳妇儿，这就一颗一颗，没事儿啊。谢谢你啊，那我先走了啊。